片上画的时候，来看一下啊，这个就是我们需要画的操作的区域。然后如果说我们想再把这个人物，举个例子，要把这个人物画到这上面来说的话，我们需要在甲面上提前去定位，定好它的整个大轮廓之后，再精细它面部，精细面部的一个位置。然后之前给大家说的这个人物面部的结构，然后它的分布比例等等。为什么要去这样说？因为你在画人物的时候，为什么有的人画出来是这个样子，他画的是另外一个样子？有的画的这个额头宽，有的画的这个嘴巴下巴太短。哎，你对于人物的掌控是必须要了解的啊，必须要了解的。然后那么我们外轮廓好定，比如说，哎，这是咱这个方形甲片，咱的这个方形甲啊，你把整个外部这儿定好了，上端下端的位置，然后侧端的位置，哎，我们先大概画几条线定一下在哪里，定好之后再根据我们学过的这个人物面部的比例去定。一般来说啊，我们再复习一下之前的一个大概，就是简单化来说，因为我发现说的太复杂，大家可能掌握的理解不够通畅。你艾特一下所有人啊，然后把那个外部轮廓哎定好了，我们开始往上去画。我们来观察，不管你现在是拿到一个就是什么样类型的图片，一般咱们都是看图片嘛，看图片找到一些素材来了，画的时候，哎，这个位置是我的发际线，发际线啊，注意，这是从发际线来说，发际线。来，从发际线到下巴的一个位置。啊，从我们所有面部来说的比例都是从发际线到下部，就是说不管你画的人是个光头也好，是个头发是个那种毛刺啊，或者说长发等等等等，都是从他的发际线，也就是我们在甲片上去定这个面部位置的时候，就是从发际线去定啊，从发际线去定。如果需要画一个整个头部的，哎，我们需要定几个？第一个，它发际线的位置，然后头顶的位置我们定好了，然后另外你定好它发际线的位置，哎，然后眉毛的位置，对吧？鼻翼的位置还有下巴的位置，把这几个点给定出来，然后我们先去定框。来举个例子啊，大家能看到是吧？大家可以看到，来，假设说我们画这个人物，头顶的一个位置，然后下巴的一个位置，然后这是脖子啊，我们先把横向线条定出来，然后咱再把它的外侧。比如说到这儿，你看是一个正方形，它的面部偏向于一个正方形的话啊，来想想，哎，大概你就定出这么一个轮廓。这些你们都可以，就是先定好之后，画好之后再擦掉的。但是在纸上画跟在甲片上画不一样，在纸上画我们可以用铅笔定框，定好框之后，最后那个往上加色，或者再去描边等等等等，再把这个擦掉就可以了。但是在指甲上不一样，你的线条提前定好了，一旦照了灯用甲油胶是擦不掉的。所以说咱必须要对这个掌握明白啊。好了，我定了几个点来看一下。第一个，额头顶的位置就是头顶。第二个是它下巴的一个位置。第三个，它脖子长度啊，脖子底部，也就是我们的整个甲面的底部。如果说上下都是这个甲片的顶端的话，你不要全部给它到顶。如果是指甲甲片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周围一定稍微给它留点边儿啊，稍微留一点边，这样呢会把整个图案更这个显出来。但是你要说直接给它顶出去，除非你要这种半点图，或者说是就是面部局部的一个图片。好了，我们定好上下左右的一个位置了之后，哎，咱开始去找什么呢？下巴的位置。来，再回来看啊。一般来说，大家简单去理解，发际线到眉毛，这是第一个定的点。第二个，眉毛到鼻子底端，第二个点。第三个，鼻子底端到下巴，这三部分是3等分的。我们说的这个3庭5点就是在这儿啊，3庭5点。3庭指的就是这儿，1、2、3这3部分均等。你就是通过这块距离的长短，你比如说我想让它脸部长一点的话，一般就是额头要窄，中庭到下庭要长一些。但如果说正常漫画来说的话，额头到这个距离再到下面距离均等，或者说正常人物面部比例的话都是这样的。包括侧边也是一样，你看侧边1、2、3、4条线，3等分。
啊，你们就这样去做，就这样去做，一般人物的面部是不会太难看的。但是如果你画的这个额头特别大，眼睛特别小，就会整个面部很扭曲，这就是某一项特定人类的一个面部比例了。好了，我们定好头顶，再定好它发际线我们的一个位置，然后再往下，哎，这儿呢就是它眉毛的一个距离，再到这儿就是鼻子的一个距离，鼻子底部，哎，大概分好这几部分啊，分好这几部分之后，咱找出整个画面的中心线。哎，大概定好，定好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行去绘画了。你拿到这张图片，哎，我想画一个这种类型的，画好了之后，从侧面，一般来说啊，今天我会给大家再去讲一下头发，就是我们先去画这个脸，它整个外轮廓在这儿，但是它的面部其实没有这么宽，它的面部到哪儿，我们再往里一点，它是脸是偏细长一点的，对吧？啊，我们定好了。几个点你就自己知道就行了啊。刚开始大家需要多定，后期的话大家定可能2到3条线，基本上整个人物的轮廓就出来了。好了，外轮廓这是面部的外轮廓，这是头发的外轮廓。我们的头发严禁是贴在脸上或者贴在头上的，一定要让它有厚度。好了，定好点之后，发际线在这儿了，那么我们来根据图片，可能就开始往下走，对不对？往下走，这是发际线，这样就能看出来了吧？然后眉毛在这儿，那么眉毛这个位置，眉形我们可以改变，比如说我们眉形可以画一个，就是这种类型的，是不是？可以画这种的，也可以画成像这种小八字眉类型的。这个呢，眉毛也就控制了咱这个人物的面部的表情，就是说他的眼神是偏向于什么样的，眉毛也是至关重要的啊。就跟咱正常大家有做纹绣的，是不是？一个眉毛真的可以改变一个人的整体精神状态，是不是？好了，这是眉毛的一个位置啊，眉毛的位置这个画的有点太高了。包括眉间距的这个要真要学的话，大家用过这2项是学不会的啊，就是咱学不完。所以说呢，我就把它摘出来说，大家自己再去后期再去试一下，再练一下啊。好了，这眉毛的一个距离可以往上往下，大概位置就在这儿。那么眉毛跟眼睛啊，眼睛的鼻子，接着到鼻子，鼻子的位置就是在眉毛到下巴的1/2处，这不3等分吗？那这个地方肯定是眉毛到下巴1/2处，就这儿。那么这就是它的一个鼻子，这是它鼻子的一个位置，能看出来吗？然后在中间我们去根据眼睛，咱待会儿再说竖向的啊，鼻底。然后嘴巴呢？嘴巴在哪儿？嘴巴在哪儿？嘴巴一般来说就是在你的鼻底到下巴1/2处往上一点点，但是因为每个嘴巴的形状是不同的，所以说你在画的时候还是要根据嘴巴的形状去定。你目前刚开始大家不好去定的话，你比如说画一个最普通的这种微笑的嘴唇，微笑的嘴唇。其实之前我教过大家怎么去画了啊，教过大家怎么去画。你比如画一个最基础的，一定不要画在中间的区域，稍微往上一点点，人中的距离一定是比下巴的距离要短。你们这样去理解，人中的距离一定是比下巴的距离要短。那么我们画的时候，这画稍微长一点的话啊，它可能就在这儿，是不是？这是它嘴巴，这是画的一个写实类型的。你要画简单普通的，你漫画风的可能就是这样的啊，或者说是就是简单的几笔勾出来的，然后微笑的等等的啊，这种就是有很多种画法，这个我们需要慢慢去学了。但是我这里给大家一演示，你们看一下这嘴巴的一个位置，然后竖向我们这个横向的位置做好了之后，下巴，它的一个外侧，脸是从这儿来的，脸是从这儿来的。那么我们就沿着它眼睛这个位置到这儿，一般来说眉毛的上端，眉毛尾部这个位置啊，就是到这个鼻底下侧是这个人物耳朵的一个位置。但是每个人耳朵大小不同，你画的人物风格不同的话，你可能会稍去再做调整。这是他耳朵的一个位置。那么耳朵过来冲过来这边就是他的眼睛。眼睛啊，我们画到这儿了，一个眼睛的位置，你就是把眼睛控制在哪儿？就是眼睛正中间，眼睛的正中间，你看，
它是不是在眉毛到鼻子的1/2处？是不是？那么我们就挨1/2处，那这个位置就是我们眼睛，我们再通过3睛5眼再去定5眼的距离。写实人物的话，这个位置和眼睛的位置是一样的，眼睛再到它的外侧，3庭5眼是这么来的啊。但是真正的这种卡通风格的话，它整个眼睛是放大的，所以说就没有这个3庭5眼这么一说，你们就根据实际情况再去定。你想画的眼睛的风格是怎样的，是不是？然后这个待会儿咱们细说眼睛的画法啊，简单先给大家带一下。然后一般这个为什么说是简单呢？就是像这种的话，你只要讲究它左右对称，像越是这种的，你就讲究它的左右对称就好了，不需要太多啊，不需要太多。你看这个面部基本的轮廓也就够了嘛。然后咱从鼻，你们自己摸一下，你的耳垂的位置到你的这个右侧，就是你咬肌颧骨，这个不是颧骨，是颌骨这个位置啊，记下。从下来，它不可能从耳朵这儿直接就下来了，那说明这个人的脸是非常非常尖的，也不好看。我们一般卡通要画的稍微圆润一点，所以说一般再往下让它包一会儿，就肉乎乎的，然后再过来。你再去细调啊，再去细调整，是不是？就是简单给大家画一下。对，我就不拿铅笔，铅笔在老里削，我就直接拿个自动铅在这画。看一下，它左右脸眉毛它的一个不同，是不是？整个人这个风格可能是这样的，其他都不变。但是眉毛这边它再往下的话，是不是整个显得就跟右边不一样？所以说每个眼睛也好，眼睛也有多种画法，嘴巴也有多种画法，鼻子也有，包括眉毛也有。眉毛也是确定这个风格的。你想让它酷一点，那一定是眉峰要挑出来的这种，是不是偏向于漫画风的？然后画好之后，这不基本轮廓定好了，我们再去给它勾画它头顶的头发。整个人我说过啊，头部它本身的头部可能在这儿，这可能是它的一个头部，但是我们不能紧贴着头皮去画，是不对的。一定假设说这个位置是它的就是光头的位置，那么我们画头发的时候一定是怎样？有一定的厚度，有一定的厚度，不可能是紧贴在头皮上的，对不对？所有的头发可能到后边。再往里收一下，是不是？一定要走出它的厚度来。好了，基本上这个人物就出来了吗？是不是？然后我们需要再了解一个头发的走向，因为你整个人物啊，人物的画法，这是我们在画人物的时候，你们在纸上画可以这样去练习。但是在指甲上的话，我们有几个点。第一个是先勾线还是先填色？第二个，我们就是在画的时候，就是一些线条去怎样去控制，哪里带粗，哪里带细，这些都是建立在你这些比例已经掌握好的基础上。第三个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注意一些阴影部分？就是阴影，就是这3条点呢，就代表了几种卡通人物绘画的一种风格。比如说，你像画这种迪士尼公主系列的，全部都是线条感。线条感很清晰，能看清吗？线条感清晰。还有一种是什么呢？就是这种国画风，就是这些古风人物的，或者说你理解为古风也行啊，古风也行，古风类型的，像这种的，一般就是线条感会变弱，但是它的整体写实，它要偏向写实一些。还有什么风格？还有一些卡通，更不用说了，卡通小图案，就是全部以它其实就类似于这种的，无非就是图案更简单，
这玩意儿更简单。你们看起来好像都很难，但是你今天咱们学完课之后啊，就简单的多了。所以说，第一个先勾色还是先填色，根据你这个风格不同。比如说画这种线条感清晰，就是纯卡通的，需要线条感非常流畅的这种，建议大家先去填色。建议大家先填色啊，你们自己去记。你像这种类型的，我们就是虽然说是先填色，但是我们一定是先用同肤色，比如说画脸，画这个白雪公主，先去用她的肤色先去定线，定好线之后，哎，把脸库定出来了，先去做出色块的分布，然后最后再去勾线，最后再勾线。像这种类型的话，你就需要一边去定线，一边去进行填色绘画，这就需要组合着来了。对于线条控制来说，卡通系列的是要很难的，像写实风格的话，它要更简单。虽然它画起来难，对于我们人物面部比例、面部结构以及阴影处理等等等等这些要求高，但是要比它真正你会画的话，要好画得多。那卡通小图就不用说了，最简单了啊。待会儿咱去一块试一下。这是咱们在绘画中会遇到的一些问题，就是大家有的时候是你先去我勾出一个线条，我再往里去填色，填色的时候有可能会把这个线条破坏掉。但是如果你控制的很好的情况下是可以没问题的，好吧？待会儿咱试一下，大家试试啊，试试就知道了。我们整个面部这儿正面的给大家说到了，再去讲一下这个侧面。侧面来说，问题在于哪儿？一般有左侧，有往右侧，还有正侧。正侧是什么呢？就纯侧面啊，纯侧面。我这里也是提前就简单勾了几笔，画了一下这个人物，哎，头部在哪儿？它本身的头部是在这儿，哎，能看出来吧？这是它本身的一个脑袋的形状，头发有厚度出来的。哎，像侧面的时候，我们人物应该怎么去定？从头顶到下巴，我们先去画一条弧线。这条弧线呢，它不是一个哎，先简单一勾啊，这条弧线它不是一个就是纯这么过来的，它一定是从头顶。你想想，这里面要讲究的比较多了，因为这有一个球，头顶我们把它理解为一个球啊，理解为一个球，球再下来的话，一个点找到点，它一定是顺着这个位置或者某一个位置过来，然后再往下去走，再往下走，它不可能是直接从中间或某个位置直接这么过来的。你这样其实这个呢是要根据你就是人物的方向，面部朝向，因为球的话，它弧线永远都是这个样子，但是到了下端，它就不是一个球状了。所以说，哎，到下端你是否需要一个再往里还是再往外收一点？好了，我们来看，就普通大众来说，就画的比较多的，从头顶。头顶呢，你看它中心点，其实说这个球中心点你要怎么看？它的中心点其实应该在这儿，但是头顶的位置我们是正侧图，所以说，哎，整个过来，这是我们从头顶要出现的这个点，然后往下走。顺着这个球，先看看这个球应该是到这儿。你要说球的话，弧线它应该这么去画，但实际上，哎，我们到这儿之后，一直到下巴的一个位置上，它是从发际线到这儿是一条弧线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定好头顶的位置，再定好下巴，应该是在这儿吧？那它在侧面的话是在这儿。那么我们先画出球，画到中间一个弧线之后，从这个位置再连到下巴，这是它的一个侧弧线。然后我们分布也是一样。发际线到眉毛，再到鼻底，再到下巴，均等分。但是这里面我们在画的时候要特别讲究一个什么呢？与透视关系。你看我这画的两个眼睛形状是不一样的，是因为这边距离朝前，就是你是直接可以看到他眼睛的，所以说它整个轮廓你看得清楚。但是你要侧面去看的话，我们就随便，你包括自己去照镜子看看，你从侧面看，你的眼睛是看不完全的，所以我们在画的时候肯定会省掉一部分。这就是为什么你画画的时候，正面、侧面的这个两个眼睛画的一模一样是绝对不可能的。所以说这边可能大一点，这边眼睛就可能只画了一部分，是不是？哎，鼻子的位置，待会儿教大家侧面鼻子的画法啊，还有这个嘴巴的位置，咱给它定好，整个面部轮廓就出来了。它基本上你只要定好位置再去画，它是不会出错的。包括我们画这个侧面的时候，哎，它不可能画眼睛，你平视是不对的，因为你头是侧面的，你再说，我一直跟大家去讲究近大远小，对吧？那你再去画宽度一样也不可能。所以说，一般来说，眼睛侧视图就是偏向于这种，就是这个眼睛可能大，那这个眼睛就是小一点，就这种感觉，能理解吗？这个能理解吗？然后我画的比较夸张啊，但是就可以这么去举例，就一定是保证这边要大，这边要小，包括眉毛也是，这边的眉毛可能就会显得明显一点到这儿，然后这边可能就是短一点，哎，只有局部，就这个意思，是不是？这么去画，哎，我们勾出它的一些眼睛，标出眼睛来，哎，这么去走。
另外，这个眼睛它不是在一条线上，它一定是根据你这个面部的拐向，稍微有一点这个倾斜的弧度，稍微有一个弧度，也就是说画的时候它稍微有一点弧，它不是在一条线上。哎，这边要怎样高一点？就是说一定保证这种，虽然这边大这边小，但是这边是不是应该再往后一点？这边要高啊，往上要高，这边要往下要低。就是这人物啊，人物，我现在对于大家零基础接触来说，可能会有点难度，但是你们后期花上一段时间再回来去看我这个课程，绝对能够明白我在说什么，好吧？好吧，这是第一个，我给大家要讲的，就是一个咱们预习复习之前的啊，然后再把一些重点，包括大家最近画的这些人物出现的问题，我都给大家去讲到了。好了，咱继续下一章。下章画的时候，我再给大家画几个这个人物侧脸的画法，就是你在画的时候要注意的。因为我们画这种人物的话，外轮廓的勾线是很重要的。你比如说，我想画一个，就刚刚咱们这个正侧图，正侧啊，左侧往左侧，好了，先画一个球呢，我们用不了这么多啊，但是哎，整个头部在这儿，然后在这儿，对吧？然后面部出来颧骨，到下巴。然后这边呢，你看它是这么圆过来的，但是这边的时候，我们看的它面部这个叫啥来着？你到时候想不起来了。它要比这边要更清晰一点，所以说一般从这儿开始，比如说过来之后，它的耳朵不可能是在头部以外的，耳朵就会炸着，就跟小精灵的耳朵一样了。所以让我们耳朵在头部以内去画。我现在就给大家简单去走几笔，你们以后再画的时候就知道啊。你看，它是这么去凑过去的，然后啊，注意听，然后下面要讲究的是什么？它的一个脖子的位置。像这种侧视图来说，像这种侧视的，它的脖子不可能是在这儿的，在这儿的话就是头大脖子小，就位置就错误了。一般来说，就从耳朵这儿我们顺下来，这是它脖子外侧的一个位置。然后这边呢，到下巴这儿，注意看啊，到下巴这儿，它是一个怎么样？这么一个弧线。这么连接出来的，明白我意思吗？这么连接出来，然后咱再去勾画它的肩膀啊或者啥的，这个呢就是稍微往这边看一点的那种，但是呢整个要歪得多。你要说再正一点的话，脖子有可能还要再往前一些，然后这边往前挪，一定注意好它的一个比例。这是侧视图啊，就是脸庞，哎这边左右不可能是对称的。一定注意，写实类型都不可能对称，包括你卡通图案它也不可能，这边是圆的，这边是这种收紧的是对的，但是你不可能是，这个两边一样的。好了，来这个也是一样，我们定好发际线啊，发际线在哪儿？这儿，然后这就是眉毛、鼻子、下巴、眼睛就在这个位置上，是不是？啊，眉毛、嘴巴、发际线。你看画个什么类型的头发了，对不对？这么就出来了啊。然后这是正侧图，然后纯侧视图的时候，这个大家也会用的比较多。就是我们画侧视图，你们有时候画的时候会这个样子。这是一个，另外，你看看啊，你们自己出现的问题在哪？就是最近大家会遇到的问题。看看啊，注意我这个地方是斜上去的。人物侧面的画法，我们要讲究就是是男人还是女人，是什么年龄段的人。一般小孩来说，他的鼻梁，首先说他是鼻梁位置，小朋友的鼻梁它不可能是特别立体的，对不对？小朋友大多数来说都会有一点往里凹，就趴着，鼻子也不可能特别大，是不是？但是你像女人的话，想让她面部轮廓更立体一点，那么我们画的时候就要去控制它的一个鼻子的走向。然后简单给大家再去说一下这个鼻子啊，正好顺带的，因为你这个会画了，侧面就好勾了。第一种我们这个弧线绘制是这个位置，我先给大家画一下，画两种，我们再画一个。
看啊，这是两种鼻子的画法，侧面图来说，是不是？一般来说，鼻梁的线条越直，它们的鼻梁就越挺拔。就是鼻梁这个越直的啊，它鼻梁就越挺拔。你看，你像我再画一个，你们来看哪个鼻子是最挺的，是不是它？然后这个呢是鼻尖去挺，但是鼻梁也有，这个呢就纯粹没有鼻梁，只是鼻尖突出，是不是？这是几种鼻子侧面的画法，所以我们在画的时候，大多可以倾向于女生要第一种一点，男生呢会倾向于第二种一点。要在女生这个鼻子太尖的话也不好，太硬，对不对？所以让它温柔中带点曲线。女人嘛，就是以曲线为主。好了，这是鼻子。那么嘴巴侧面该怎么去画？嘴巴的侧面该怎么去画？鼻子会，嘴巴你也会，之后我们再组合去走。我们一般来说，我再从这儿画，你看看，你们画的时候有可能进来，哎，这是最不好看的鼻子的一种画法啊。但其实是那个嘴巴从侧面来说，要是说偏写实一点的话。鼻子的画法不是嘴巴的画法是要求比较麻烦一点的，它要求是比较麻烦一点的。来，过来之后啊，我来鼻子到嘴巴了，嘴巴一般往里一个人中，它翘起，对吧？翘起之后，它的嘴巴是呈这种状态，也就是说，你要把它线条画的话，就是这种。线还不细。我把它画成这种带尖的，大家去看，嘴巴就是这种，它不可能是这么连过去的啊，就是到这儿，然后虚虚的下面就好，好了，然后从这儿之后，我们再去，不可能是这么从嘴尖这么伸出来，往里跟脖子一样，往里去收一个弧线，收一个弧线，再去走它的一个下巴的位置，走它下巴的一个位置，这么去走出来的啊。看这个人物的侧面性格了，这个侧面。好了，这是它侧面嘴巴一个画法。我们简单来说，如果只走外侧，因为嘴巴每个人的情况也不一样。你比如说这种，你要说偏男人一点，可能就画的硬一点；你要偏女人一点，那有可能一些樱桃小嘴，是不是？樱桃小嘴，你要正面的话，它可能会就是它的距离会缩短。嘴巴有可能会就到这儿了，樱桃小嘴。那么我们画侧面的时候，这个嘴巴就要适当的变短。你如果说有的人他这个嘴巴就正常来说，一弧线，嘴巴的画法我上节课教过大家了啊，就是该怎么去定这个轮廓，几个球组成，是不是？给大家去说过这个嘴巴的球怎么去走它的弧线，是几个球组成的。这有一个球，嘴巴这有一个球，这么勾出它的嘴巴一个轮廓来，是不是？有的可能就这种，有的嘴唇薄的呢，你就往里去收，嘴巴可能又很薄的，就是每个人你画的人物风格，你看像国漫风啊，或者说这些就是古风这些嘴巴都很偏细，就是薄薄的小嘴唇，就偏向于这一种。那么我们来从侧面整个去走一遍看看啊，看一下侧面这个面部轮廓该怎么去画。这个我教大家了，来从这儿我先简单去走个线条，大家能看见吧？再去走个线条。这个呢不是它的额头，是它的额头以及它的头顶，额头以及头顶那个位置上啊。好，额头过来往里收。到这个位置的时候是怎么位置呢？是它眉毛的一个距离位置。我们的人物啊，我这边你看拿这个来说，这有一个，看都是有一个眉骨的。眉骨男人一般会比女人突出，女人呢会稍微柔和一点，但是它也是有轻微的一个眉骨。
轻微一个眉骨，就这个位置是比较，你看突出这么一点点的，是不是？然后再往里去收，再往里去收，对吧？你不可能是直接就一个圆弧过来，直接就走鼻梁了，给它稍微突出一点，再往下走鼻梁。这是个女的啊，这是谁来着？什么低女的？好了，来，所以说额头是从这个位置开始说，额头假如说从这儿开始，我们过来到这儿，然后稍微有一点突出之后，再开始往下走，去走鼻梁。鼻子的话，你是看看你想要一个翘一点的，还是趴鼻子？一般鼻子会比整个额头面部突出去一些。再突出去一些，然后过来，嘴巴到这儿。简单化的话，你们就过来之后往上翘一点，往里去收，然后嘴巴下端是往里收的，它不是贴紧这个位置往下拐啊，这就成了那个就是尖尖下巴往外突出的那种了，然后往下拐一点。我再是顺着后缘下来的，啊，这个位置也是同色，对吧？这是它的一个位置上，这是它一个位置，就是你在画侧颜的时候，简单来说，你看这么去收，你会不会就感觉舒服的多，对吧？就会舒服的多。然后这个地方眉骨的位置肯定就是眉毛呀，然后再去勾画它的一个眼睛。眼睛从侧面看的话，它也不是说什么画的很正的，一定侧视图的眼睛跟正视图又是不一样的啊。它是3庭5眼，注意，你看我是不是在无意中画一线位置，3庭5眼的位置就出来了。所以这个稍微有一点点突出是正常的，千万不要给它画的太过于突出。这是几个眼，好了，当然这是一些左面的一个画法，这里给大家就说到了，鼻子的画法也给大家说到了。然后我们在画实际操作中，眼睛用途会比较多。那么我们这详细先去学习一下几种眼睛的画法。对于一些卡通来说，一个大圈里面套个小圈再填色，这种的话咱就不学了啊，这种不学，这个没什么太大难度，无非就是往里去填色。那接下来要看的是眼睛的一个画法。眼睛一般来说有几种，会偏向温柔一点，还是凶一点，还是等等等等，这些都不一样啊，都不一样。咱先简单的去勾画几种，先简单勾画几种。国定风格系列的，我们要画那种国漫风。其实对于主要的那个面部构造定好了之后，最拿人的、最难画的也就是这个眼睛，最难画的也是这个眼睛啊。来，第一个，我先简单给大家走几种。第一个，你比如说这个眼睛偏圆一点，偏圆一点，一般谁的眼睛圆？小朋友。所以说，一般偏圆一点的，就是会偏向于可爱型，会偏向于可爱型。你比如说，咱画一个圆眼睛的啊，大家一会儿可以跟着画一下，用铅笔也好，能看见了，用铅笔也好，用什么也好。我们首先在上端去走这么一个弧线，你就这么去走就行，就相当于它的上眼睑啊，上眼睑。然后下端你给它走细细的这么一条，别这么个描法。走这么一条，好吧？走好了吗？走好之后，来中间的位置，到这之后，我们定好上眼睑眼睛上下的一个位置了。来，再给它走一个，画一个椭圆形里面给它画一个椭圆形。画好椭圆形之后，然后眼睛中间再给它定一个点，再画一个圈儿，好了吗？分步给大家去画啊。可能会稍微有点区别，但是你们看吧，因为要用电脑什么的话，我还会好控制一些，直接复制就行。那这个我就得重新画。来，椭圆形，中间都是椭圆形的，这个定到头了。
画好中间这个圆之后，咱就最简单的给它涂上颜色。但是眼睛，大家想想，你去看看，照镜子看看你的眼球，中间是有一些纹理，它是跟从眼球黑眼珠的中间向四周放就扩散性的，它不是一些涂黑直接涂黑。所以说你们在画的时候，如果说眼睛我只是想要一个就是纯实卡通类型的话，你们这样去填色可以，或者说直接一方向的去填色可以。但是如果说整个眼睛都去填色，整个眼睛都填色的话，来注意眼睛上边的位置一定是怎样的，颜色最实的，所以要给它加重。然后越往下可能越浅，走出它的一个纹理来啊。它的明暗度。好了，大家去看一下哪地方该最深，距离这儿是最深的。然后下面呢，一般来说就是这个位置会比较的亮，然后两边你可以给它小加重。我看看你们能看出来不？这是一个偏可爱型的眼睛，然后我们再给它加上眼睫毛。眼睫毛呢，一般大多数都是在眼尾来几根儿。你像这种比较偏卡通的，你就给它加粗，就不可能是细细的这种了，就不可能是细细的了啊。双眼皮，对吧？然后再加上眉毛，这是偏可爱型的。那你要说是偏向于温柔一点的，就是咱这个画的比较多的，它整个眼睛形状会偏向于这种跟小饺子似的。偏温柔一点，这是简单的画法啊。待会儿咱再好好去画一个眼睛，再好好画一个眼睛。偏温柔一点的眼睛会怎样呢？就是因为我们的眼睛眼球是圆的，但实际上我们眼皮的位置是盖住眼球的一部分，所以说我们能看到也只是其中一部分，而不是整个白眼球。所以说在画的时候，大家要注意，就是比如说这是眼球，这是一个眼球啊，然后画的时候上眼皮。上眼皮，大家都没问题是吧？没问题，我就暂时先不看了啊，有问题你们再弄。比如说这是一个上眼皮，它成一个就是类似于桃花眼那种，都偏向于温柔一点，是不是？然后眼球在这儿，大眼睛在那儿，中间的眼睛就在这个位置上。上面加粗，眼尾做出来，然后双眼皮，捏眼角，里面的睫毛往里走，外面的睫毛往外走，这是。其实，在画画中，我们用纸巾可以再往上去加的。眼睛画粗点，眼尾一般这个位置想要眼睛精神啊，把这个位置给它加粗。如果有宝宝会化妆什么的，你们应该画这个就更简单了啊。好，这是下端眼睛，哎，它就是偏向于这种感觉，我就简单给大家一画啊，详细性的就得慢慢去再做啊，慢慢再做。就偏温柔一点的，就是这种也行。你要说还有一种什么呢？还有一种就是偏干练一点的，就比较酷的这种眼型。这种呢，一般来说男生女生都会有，它的整体轮廓会偏向于一个这个，会偏向于一个这种感觉的。所以说我们这种眼型的画法，上面弧度是对的，唯一在于哪？就跟咱们做那个啥开下眼脂做眼睑下至一样，它偏向于这种风格。你要如果好好画的话，咱今天得学一天。就跟戴了一个方框眼镜一样。然后像这种的，就是男士啊或者什么会偏多一点，包括眼睛的情况，你也得稍微有所改变。它不可能是整个往下看，它一定往上看。你就想想它压眼睛，就是你低着头然后抬眼那种感觉的，就偏向于酷一点的啊，这种呢就会稍微干练一些。
个地方最重，永远都是这个位置颜色是最重的啊。这个你们一定会用得到，不要觉得说跟你无关，不一定哪天你就得画。能理解我意思吧？它这种眼型的风格啊，就在这儿了，就跟其他的就有所不同了，是不是？跟这个就不一样，这个它会偏酷一点，偏酷一点。然后像那个没有纸巾，我给你先试试。擦一下，哎，这就柔和许多啊，就有这个意思，要不然整个看起来还是有点太力。好了，来最后一种就是暗黑系，就是暗黑系列的。暗黑系列的眼睛，你就相当于一个平行四边形，就偏向于这种。像这种眼型呢，一般就是我们平常化妆也好，这种眼型都很酷啊，都很酷。所以说，过来，你就根据眼型去走。这个呢，是大家以后自己再去创作的时候，哎，有这么一个，就是知道怎么去画。就是你们如果临摹的话，就根据看看他的眼型风格是怎样的。那你们自己画以后，难免肯定会遇到啊，肯定会遇得到。所以说，这个东西我就提前先去教大家。省得大家真遇到特殊情况，再现学也来不及，你就提前去试试。包括双眼皮，这也是有个褶过来。提前把中间眼睛里面那些空白区域留出来，空白区域留出来，包括在那个眼睛在指甲上画也是一样，提前先留好，然后越往外侧越淡啊，这些颜色。大家能够理解吗？就是到现在为止这些眼睛的画法。你看这样是不是它就会酷不酷？你像这个谁眼睛是这样？好像是叫什么新疆的应该不是啊？对对，他风格他眼睛呢就会偏向于这两种一点，你们去观察啊。像这种，你像男生的眼睛，你要画漫画风格难一点的话，就也是偏向于这种一点。好，给它加一下。好了，看一下，这是几种类型眼睛风格的一个画法，我简单给大家大家去做一个简单了解，好不好？真正在上手的时候，大家建议刚开始先多去临摹。临摹的时候可以临摹老师作品，可以临摹就是你自己去百度搜图片，比如说某个系列，就是画一会儿我今天给大家教大家画个那个海绵宝宝啊，画这种的，第一个卡通的海绵宝宝，第二个再画一个漫画风的，第三个再去画一个就是卡通系列的白雪公主也好，什么也好，但是我怕时间不够，咱能画多少画多少，尽量就是今天能就算拖堂也给大家去画完，大家都试一下，好吧？这个集训课呢，着重教的就是大家方法，你们要说单独某个课某个东西怎么画出来的，其实你只要今天课程掌握好了，别的所有的图案都不是问题，好吧？都不是问题。好了，来，我们继续往下看啊。我想想还有哪里没说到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问题，我就基本的眼睛啊画法，我回头找一张图片吧，就是眼睛的一个构造发给大家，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懂，然后没有不懂你们再问我啊。眼睛具体眼睛是最难的，眼睛是最难的，我们在实操中再去给大家去说这些事儿。好了，来大家准备一个甲片，我准备一个方形甲，就这种甲面呢涂黄色甲油胶打底，就是用海绵宝宝的那个黄。海绵宝宝的那个黄，有1个小时时间，咱们一块儿去画画啊！好，大家准备一下子颜色，海绵宝宝的那个黄，我先给大家看看图片，这是我昨天晚上小金教你画的。看，我一共是找了这几个图，我想教大家画这个海绵宝宝，然后这个，然后还有这个毛
你看他的眼睛，你们现在再来看，其实就一个轮廓勾线，然后填白，再勾细线，粗线和细线一定掌握好，哪里该粗哪里该细。我刚开始也说了，是不是？这是这个猫，然后另外这个，那我这种的画法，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画出来，但是这个需要大家讲究，对于这个颜色渐变掌握好，你别人家渐变完是这种虚的，你渐完是一个实线，所以这个难度可能会大一点。像这个其实是一个水彩画，这其实一看就是个水彩画，就是在纸上画出来的那种水彩。所以说像这种的话，我们可以用水彩，就是画这种人物来说，动物也好，等等的都可以借助水彩去画。在指甲上，但是你看面部的轮廓，对不对？侧面，然后这样去看的话，这个眼睛是这么大，这个眼是不是大一点？这就跟我们刚刚说过的，鼻子的话就点俩点啊，它没有鼻梁，有鼻梁的，鼻梁比较高的，想让它明显一点，你可以就是勾一条竖线，再去画嘴巴，其实并不难啊。刚开始教大家的这些都并不难，我就找了这么几个图。像这个呢，咱直接就是最简单的，咱先打一个底，一块去试一下。黄色甲油胶打底，还有黑色和蓝色、红色，你们来放这儿，大家都看一下。你把图片放到这里，大家对照着来画，就照着图片画嘛，是不是？然后画的时候，咱着重注意眼睛，我们去提前先分析，它是一个两个眼睛挨着，有点接近跟叮当猫那种似的。然后中间你看它眼睛眼球的距离，我们要提前先看出来，然后黑眼球，像这个我们用点珠笔直接点色就行了啊。中间这地方其实我们不是刚开始涂白色连起来了吗？没关系，咱后期再可以往上叠加颜色，注意它鼻子顶端到眼睛的一个位置在哪儿。你要是在这儿的话，说明往下了，你就得往上一点，跟它眼睛的位置有点靠近，对不对？然后精髓是它的三分一线毛。然后嘴巴看看外侧的是不是跟眼睛外侧是在一条竖线上的，你这里要提前定好位置再去画，它不容易出问题啊。再看看眼睛这块的距离是多少，这个位置的距离是多少，你们就只要比例掌握好了，然后再去画，它就不容易出问题。再画出它的苹果。有了吗？是不是？里面啊两颗大板牙，没画过这个海绵宝宝。这个轮廓就会出来了，无非就是我们把它转到咱们指甲上做，需要大家控笔能力是极强的，对于它来说，我们是先填色还是先去勾线？像这种线条明显的，一定是把线条留到最后去做，好吧？我来去找个颜色。来甲面给它绘一个底色，绘一个底色。这里教不是教你们做这个款式，是教大家方法，以及在做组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就给大家说一下。打2遍啊，小照灯。第二遍做实。你像有的，如果图案比较明显的情况下，我们是先去画出图案，最后再把周围去填色。像这种的话，我们就是先去填那个底色，因为它背后面积太大了，我们直接在这个基础上去画就好了。然后叠加白色啊等等这些都可以。好了，咱现在底部打好了，跟它颜色可能会有点出入啊，但是咱去看一下它一个画法。好了，我们先是去确定它眼睛的一个位置，怎么确定？拿拉线笔先去润笔开笔。你这个笔之前有没有用过细笔水去洗？一眼就能看出来。底雕从里到外润透，一定润透。你要不你一会儿画的时候问题就会很多。然后用完笔一定要用细笔水去洗，不要用清洁水带2下就得了。我有可能也会泛滥，但是出来笔再用的时候，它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好了，来取白色彩绘胶，画这些东西就用彩绘胶了。我们擦掉甲面的浮胶先。它是有一点浮胶的，先擦掉，省得待会儿再照完灯再涂工程的时候会带下来。你先把笔稍微
带一下，那它有一点淡淡的颜色。我们来看，你就想眼睛在什么位置上，对不对？我们大概还是把几个球眼睛的位置定好。哎，定好眼睛的位置，还有嘴巴的位置，外轮廓，两个眼睛挨着，能看出来吗？就是先去定点，定上一片，能看清，就是定出眼睛的轮廓来，以及它的一个位置。这个眼睛是一个偏向于圆一点的，不是一个椭圆啊。然后再把它这个嘴巴的位置定一下。哎，你感觉在图案正中间可以了，没问题，就可以开始进行绘画。你像眼睛呢，我们可以先全部涂白，然后再往上加黄，也可以留着黄色，这些都可以，根据大家的一个需求啊，根据需求。然后咱也可以用这个短拉线笔，你比如说某一个局部位置的填色，你像眼睛，我要去单独勾画这些的话，你用长拉线笔它是不得劲儿的，你就需要用到这个短拉线笔，还是润笔，让笔变柔软一点，然后再使用。好了，我们大概定好了位置之后，你用这个吧，需要大家对线条控制就要强一点。就是如果说你用这个点珠笔，哎，你就放到这儿，你就团就行了。利用胶，它的这个滑性走出来。反正这种方式有很多，你不是定好了点吗？定好了点你再做就会好操作很多。但是呢，你就不好控制它的形状，所以说你可以用它先去把胶给铺开。啊，铺到这之后，我们再拿这个划线笔去勾画，精细它的一个外轮廓。这些东西看起来挺简单的啊，在实际操作中有很多点，一个点没控制好，你画出来的东西就不太一样。这些都是精细活了啊，咱慢慢来。你们要是方便，自己怕留不好位置，就直接把这个圆线给团出来，团一个椭圆形。你们要能直接控制好，那最好了，就把该留的地方，比如它鼻子，还有它的这个，算是它的微笑肌，是不是？留好。它的眼睛是一个接近于圆的啊，不要给它画成椭圆，就往里收就行。一个有足够的耐心，另外啊，对，空笔要空好。然后这线下雨来，在这学大家一个图案能画一上午，画一上午画一个图案，应该是很正常。好啦，这边定好了，我们再去画另外一边。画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我们这个胶会偶尔有点小刷痕不匀，没关系，最后我们只要不是特别明显的刷胶布胶会可以给它盖住的啊，大家不用担心。所以你们先去定形状，把形状定好之后，然后咱再往这个细节上去调整。为什么学素描啊？学什么？我们先要去画圆画方，因为这是构成所有图案的一些基础。你比如说一个人的一个动作，它也是有几个大的这个形状构成的。哎，它扭着，上端是一个梯形，腰部是个梯形，上端是一个平行，不平行是一个四边形，等等等等。所以说对于线条啊等等这些要求也比较高。明显这个地方胶厚了，咱给它往外带一带，或者说把胶给刮掉。
习惯的事儿吧，我可能会觉得长拉线笔比短拉线笔更好控制，因为它那个笔会更。但是有的宝宝呢，他就习惯于用这种短的去画，所以说看就边缘不整齐没关系，最后我们是可以通过画，为什么说把勾线留到最后是可以给它弥补一些问题的，可以弥补一些问题。看一下啊，整个这个眼睛大小，哎，它的位置等等都画差不多了。好了，这个眼睛画好了之后，我们现在照灯，先照灯，一定要等上面那个胶稍微柔一点，就是匀一点之后再照灯。照灯照60秒，照60秒左右，60秒以上啊才能完全照干。接下来大家去准备其他的第二个颜色，第二个颜色什么色呢？就是咱们的这个蓝色，用蓝色。其实你像这个海绵宝宝的眼睛，它眼睛你们看。你可以通过黑色涂一圈，然后再加蓝色，然后再加黑色，这样也行，就不需要你去勾这个边儿。但是你要能勾边勾好的话，直接蓝色打底，点黑点，然后再勾个边儿也可以，好吧？然后还需要咱们这个暗红色，暗红色怎么去调？咱先调出来吧，好不好？咱把它调出来，红色变暗应该加什么色？大家想一下，我们去进行调色，所以才会教，不需要多啊，就一点点去勾。然后把它准备2部分，一个加白，一个加黑，这样呢，它就得到一个舌头的颜色和嘴巴深处的颜色了。浅色就有了嘛，是不是？觉得不够白可以再来点。然后我们再用这个黑色加黑色，把嘴巴里面的颜色给调出来。你看到吧？能看到。虽然有的时候去唠叨这些话，基础真的太重要了。基础太重要了。黑色就少加一点，一点点加，不要一下子加太多，因为黑色它这个黑太强了。你看，我就用了边边一点点，这个颜色就有了。这下就暗了啊。两个颜色不就调出来了吗？把这个拿过来，用长拉线笔，润笔好了之后，取你这个深红色，取深红色，去勾它的一个位置，嘴巴的一个位置，然后外侧呢是在眼睛的外侧，就是外轮廓的位置，还记得吧？然后中间，你们看看啊，中间咱们给它上，再把下面画出来，不够再调。吓不吓人？现在看起来。然后把颜色去填进去就行，把颜色填进去。
看一下大概的位置差别不大，没有问题的时候啊，就涂色。最后黑色还可以再往里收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基本上这个位置问题不大。好，来填色。填色的时候，大家也可以用点珠笔去取色，会比较快。你们也可以拿短蜡线笔去取色，也可以。然后下端呢，我一般就是会留出来，把那个舌头的部分留出来，就省得胶会涂太厚。你看啊，下端这个位置咱给它留出来，把舌头的位置、其余的位置填色。然后你感觉自己画粗了，待会儿还能再调。怎么调？拿着干净的笔淡清洁水把边缘一带就带掉了。所以说你先画就行。好的，这个颜色好了。画了之后，这不就到这就可以了吗？它边缘这些位置稍微加一下，因为还得通过加黑啊，得描边，所以说我也就一般不会做的很细，因为描完边之后它就另外一个样子了。好了，你可以把笔擦一下，擦干净，然后再蘸点清洁水，清洁水不要过多，就是笔只要干净就行。你感觉这个哪里不够好，再给它擦一下。好，到这儿了，然后我们接下来取这个蓝色，取蓝色，或者说你把这两个颜色稍微混一下，怎么个混法？就笔上有点红色嘛，你再加到这里面去，稍微给它调的亮那么一点点，但是又不能太。画个这个哈，头一次画，咱们一块儿来走走试试。下次。擦掉了，手一看擦掉这么多，这些东西就得慢慢来。我们画上一遍，只要画过一次再画就快了。如果说像我已经从来没画过，刚开始画可能会慢，因为你知道窍门了就好画了啊。好了，来把这个照灯，先照灯，嘴巴照灯，照灯30秒钟，因为接下来可能用不到它，所以说可以先照灯，然后准备好咱们蓝色。蓝色呢没有甲油胶的，没有彩绘胶的去调，然后有彩绘胶，一般这个我都让你们准备过，所以说应该都有蓝色彩绘胶，然后取出来一点点。再取点白色，调成一个淡蓝色。白色亮的多少能就取决于你这个蓝色的深与浅。从边边开始调，你这个样式不浪费，要不然你得加很多。其实这个蓝里面应该再加一丢丢的黄会更接近，但是咱就这样吧，简单来做。好，点珠笔，点蓝色，在你这个白色中间这个位置，你先薄点2个小点。哎，看这边有了吗？没有是吧？好，来再照灯。
下来取的长拉线笔，画上它的舌头部分，它的白牙板儿。舌头呢，粉色的咱调好了，不是？填色。是不是填好了？填好了，咱给它看看边缘是不是多了，因为还有白牙板呢，不要因为画这个，然后白牙板画不出来了。然后取白色彩绘胶，再画出它的板牙，小板牙。我画这个得用这么长时间，那今天能不能教完呢？注意板牙的位置跟舌头的位置比例。它这个没有很严格的顺序啊，你们就是像我都跳跃性的画，就或者说我用某一个颜色就一直用这个颜色去画，画完这个颜色再画另外一个颜色都可以。哎，一个板牙完成，再画第二个，你们去点一个点在这儿，然后通过这个点把向四周去扩焦就行。OK， 大本人也画好了，然后剩下的是怎么？就是再画黑色部分，再勾鼻子、勾线这些的，是不是？来，咱取一点黄色，甲油胶放到调色板上去，把笔擦干净，直接在眼睛的后缘部分，因为这个位置我们是怎样？它有它的一个，这叫啥？其实。眼睛这个位置有一部分是被挡起来的，帮你收一下。然后像这个鼻子这个位置也有一点黄色进去，再往上加黄色，也可以不加，就是线条得出去。然后你先把这个位置定好，定好之后把笔擦干净，蘸底胶，去把边缘做一个渐变，它那个就看不出来了。把胶铺开，好了，来把这个边边纸擦一下，这是蹭的什么颜色了？好了，到这之后先照灯啊，先照灯。来，到这之后拿你的点珠笔取这个棉片，把皮上擦干净。这次需要点的点就小了啊，不要点太多。黑色彩绘胶，你要是用点珠笔怕自己控制不好的情况下，你就直接用啥呀？用那个拉线笔去画，用拉线笔去画。
注意它黑眼球的位置是在蓝色的中间。这不有了吗？对不对？那就不够再点点。好了，拉线别。把它脸上侧边这个位置。这勾好了之后，照灯10秒钟左右，给它是轻微固化。轻微固化一下，然后我们去给它，剩下的就是勾线了，最后一步了啊，最后一步了就是勾线。去黑色彩绘胶，这个就需要咱们慢慢来了。就最后勾线这一步，可就既考验耐心和你的笔法。好，勾线的时候从哪里开始都可以，从哪里开始都可以，比如说从嘴巴。正好这个线条没有画好的地方，你就接着给它调整了就行了啊。全把勾过去，两边呢，它是一个，这个。呀，点了一个黑点，先擦一下，先擦一下吧。大白牙变成黑。到下边部分，咱这个先基本勾好了啊，然后来把它的这个鼻子位置给它勾出来，这一鼻子高度应该在哪儿？它的形状是怎样的？这个蓝眼睛的外轮廓就是黑色尽量少一点。
因为你像你们看到我这个小手机上咱们这个素材图片，它其实是用电脑去做的啊。我之前学过这个直接往上加，所以它边缘是很整齐的。我们纯手绘的话，如果按照这个走，那效果会不太好。所以说大家可以把这个蓝眼睛外侧的这个圈画的细一点，不用太粗。白眼睛外侧轮廓可以勾的粗一点，就是不要太粗，但是可以比其他线条偏加粗。手腰粉，稳住画，不着急，总会画完的嘛。你们越紧张，可能线条哎这又错了那又错了的，就干脆画一笔去照一次灯，出了错该擦擦。问题也不大啊。你看你在描上边之后，它这个感觉是不是就有了？就像是海绵爆红了。因为我觉得这个对大家来说一个简单，但是所有的你能把这个画好，你再画其他卡通图案的时候，你就知道它有些地方该怎么走。卡通图案还是有很多的，反正就是根据你们自己一个实际情况去看看你想画什么样的。一定要有耐心，没有耐心的时候，你画出来的东西一定会不太一样。好了，这是咱们这个基本上画好了，我再稍作调整，看看哪里不合适，你可以再加呀或者再减。这样就好多了。OK， 先照灯啊，先照灯。我们先照干，照干之后把它板牙就白色再去描上一点点，咱这个就完成了。就是最后就得这么去调。第一次画，下次甚至说我可以不用看这个图就能画出来了，就是这样。你们也就是随便找一些图，像这个的话，我待会儿发给大家去尝试去画，看一下它的面部比例哪里该冲着哪里，耳朵是从眼头的1/2处出来的，然后一定要学会去定位定点，学会定位定点。然后我想给大家再简单去说这种，像这种的话难度在于哪？很多写实人物的难度，一个眼睛，另外一个就是他的头发，一个眼睛，另外一个头发，因为头发需要讲究它的明暗关系，以及它的一些纹理走向等等等等。现在是几点？看一下，12点。那我就简单再给大家说一下头发的一个画法，然后有些点呢，需要大家去实操的去走。你像这个眼睛大小一直不说过了啊。把这个咱弄完，再给大家说一下人物头发的画法，咱基本上这个课就结束。为什么要再去描这个板牙？因为这个板牙的情况它不方正。出眼泪了，大概走一下就行。哎，至少白色是它的标志嘛，对吧？好了，到这就好了。然后我们如果说你像它这个图案有背景色，它的海绵身上的深色，对不对？可以往里去稍微加一点，加点红的、棕色这些都行。再把这个颜色调一下，调的暗一点。背景加一些圆圆的。你看，就这些东西，有大有小，是不是？有的大一点，有的小一点。
这个样子，我们照灯。像头发一般来说，它画起来难度在哪？头发的难度，其实头发，根据这个脸型的不同，我先简单去画一个。头部啊，简单勾一个，好了，来，这是它的一个面部。好了，我们这个头发如果说有刘海，发际线的点咱得定好，是吧？那比如说头发从哪开始起，从这起不代表它的厚度就是这么多，它一定会出去这么一块，根据这个发量或者发型不同，出去的多少不一样。然后第一个，你像这种斜刘海从中间出去，往这两边走，往两边走，看看啊，它是这么一个角度，就是从这儿往两边去扩。然后到两侧，一般难就难在哪儿？上端的话都是一个球体，你去想想，我们如果说那个发际线往两侧走的话，所有的头发它都是这么顺下来的，对吧？但是它不可能是直线，它一定是根据这个球顺着这个头型来走，因为整个头上不是一个球形，能理解我意思吗？所以说上端呢是这种，然后前缘你要是走个点点的，走这样的，然后两侧的头发呢就是往这边走。它是往下面来的一个这么个角度。但是如果说这是第一种，第二种发型，我要是说这个中分，这个就女神发型啊，中分，同样还是定好一个位置啊。这个中分的发型的话，我们来说就是从这儿定好了一个，还要从哪儿走呢？它要往上翘一下。往上翘一下，翘了之后中间还有一些小碎头发，然后着重把它这个一流给它做出来，把它这个一流给它做出来。然后像这些是不是能理解我那个意思吗？然后我们再去往两侧去扩，包括上端。其实如果在这儿的话，这个头发会偏向于这种。非常直了啊，就这种的往上走，或者说再长一点的头发，这么去走。这是往里收的刘海，它也有，你比如说过来之后八字刘海，咱现在不去做头发，八字刘海呢，就是注意它的弧度往外走就好了，是不是？其实头发难度也并不大。然后另外就是有一些男士，我们如果画男士的话，头顶的话，比如直接就画头顶，不画下端了啊，你看见？然后假如说这是他的发际线，我们要走这么一个弧度。有这么一个弧度的话，那么我们这个头发就是要往上走，但是零零散散，不要太整齐。有的上端的这个地方是往这边，然后两侧的时候就开始往两侧、往两下去走就好了。这是你们画线条的一个位置，是不是？那左边是怎么走的？左边还是往上，因为我们这个角度是侧视的，对不对？侧视角度，到这边的话，又开始往这边走了，就翘起来。这是一个带那种前缘头发的一些简单画法。然后你要像如果是卷头发的话，过来之后，画卷头发的时候，大家不要这样走，这样走它不是一个好看的这个波浪发，包括大波浪、小波浪都是一样。然后过来之后，过来，然后把这边再衔接一下，就什么意思呢？过来一条线，这么去衔接着去画。你看像这个位置，因为它头发卷的话，有的地方是深，有的是浅，我们用线条来判断它这个是一个阴影的还是怎么样的。你像这边的话，我们因为有一个头发的外轮廓，就可以给它稍微调整一下，是不是？稍微调整一下，下来也是一样。其实头发一些简单的画法，你们只要掌握好，就是一个球来说，一个球里面来说，从这儿开始往下去，你们去喷水或者洒水或者倒水，它球不可能是直着那个水往下走的，它一定是沿着这个球形，去走，直线也好，这个弧线也好，两边都是这么弧线下来，它都是顺着一个球的两侧这样去包。
对不对？这样你们就能够理解了啊，就能够理解。另外，保证头发的厚度要在，不能直接贴在头皮上去画头发，就高出一点点去也不行。然后像后缘，我们有的时候画到这儿没问题。前端的就是画阴影较亮的时候啊，后缘的头发我们在选色上要加深，前缘头发要提亮。有的时候就是要控制一下，就是注意好明暗关系。你们一定要多去试，多去尝试才行，好吧？多去尝试才行。然后再就是画一些你比如说你画这个线条，控制好边缘的这种之后画线条行。但是如果说是想画这种漫画风系列，它头发大多数会偏向于这种，那我们画这样的时候，应该就是也是一个由窄这么去走。然后先画大发片，你就把它想象成几个大发片，然后中间再添加小的，哎，这么去夹着走。然后也是注意它整体的一个弧度，比如说一个刘海，前刘海在这儿，它的一个弧度，如果说是从这边到这边的，那么它的发际线，哎，弧线也是这么去走，要往这边走，你千万别人家往这边去撇的，你往那边去过来是不行。然后越往两侧，有可能根据头发风吹呀等等这些，会有一点点往两侧去扩，哎，中间也有可能往回收一点点，包括外侧也是一样。像外侧的头发，大家先去画大发片，或者说你们先去定好一些边边，然后发尾的时候，发尾不要直接就是这么尖过来的，稍微让它有点弧度，它就会更有那种头发的柔顺感啊。这个位置大家看一下，其实到最后呢，我能给大家说的也还有太多了，但是在2个小时可能会不太够。但有机会的话，可以到线下跟老师再去学，咱用2天的时间去把这个好好去精进一下。所以我只能在集训课里分成几部分去讲。上一期讲一些，这一期再讲一些，2期讲的内容是完全不一样的啊，你们去试一下。然后在最后教大家画一个就是耳朵后面的小画片，耳朵后面的小画片的画法。耳朵后面，这是一个测试图，就是脸的侧面，能看出来吧？来，我们想画一些头发厚度有了，你先去走这种，但是呢不要太直，一定稍微有点弧线。来，慢慢的再往这边走。看，它就是这么一个发片过来，然后剩下的部分呢可以再去添加等等，这些都可以。做完第1层，上面一定会有第2层。第2层呢，这个方向肯定是跟咱这个之前的这个一致。哎，这么一层增加，在做头发知道会要做层次，同样这个画画的时候也是要注意啊，去走出它的一些层次感，走出一些层次感。好吧，这是这边简单的一个画法，就是需要过来，然后再往这边接上，但是有弧度，中间可以稍分叉，然后这个地方可以再平一点，对不对？可能只有1点分叉，然后这儿呢可能又开始往这边走一点，哎，这么去走。其实头发画法很多，你们自己去试一下。